想看阿母的愿望。人生的路。 正阳，你要去倒？我袂放心厝的，想要转去看卖。你是袂放心厝的，还是袂放心手票？都有啦。正阳，你知影手票？ 无毋对，我真爱伊。我知影，我一直拢知影。你免解释啥物，我从来都捌想讲会当得到你的心，你永远会用去做你爱做的代志。 我要甲你讲，无论发生啥物代志，我永远都支持你。你免感觉讲你欠我啥物，我为你做的任何代志，拢是我心甘情愿的。你紧去吧。 谢你。到底是做啥物嘅？一个好好的家庭，你叫我甲母仔变安尼，我该死，我实在真该死。 原谅我，我本来是想讲要赚大钱，奈何我又好你，有时候天不从人愿，我无法度记你最后一面，我无法度送你上山头，我实在真不好，我实在真不好，爸爸。 顺义啊，阿母，我唔对啊，我无应该安尼假口，无应该为着要赚钱，甲恁放的一个人走去赌钱，我无应该安尼简单就相信人。 搁有大家对我的信任，害大家拢了安尼济钱。我是一个带罪人，我实在无命搁活落去。顺义，你即摆是叫阿母要讲啥物？阿母，你即摆阿母，我一个嘴尾对你老爸拍你的，我伫病院赶你走，你若真是想嫌你老爸一撮，你就要倒转来，你做会到？阿
条人无爱转来啦。我是用力去看守所，我是不得已的啦，阿母。你用力去看守所？啊，谁人你要甲阿母讲？你啥你要逃避我？哈？别闹伊个面，我甚至唔敢转来见你。你讲，阿爸也原谅我未？因阿爸甲死的时阵，希望也唔愿开。你敢知影？伊最后的时阵才想讲要看你最后一面，伊看袂到，伊才会希望唔愿开。你敢知影？伊上关心的才是你。我实在真该死。看我阿爸失望，我还是受到安尼大的侮辱，我是天下该伤个不老的人。即摆讲什么？哪有什么路用啊？什么人嘛无愿意讲有这款代志发生。本来阿母一直怨阮讲，你嫌你老爸叔叔你都无倒转来，现在才知影讲，你不经意苦衷，是阿母误会你。最近较坚强的，人俗语讲。好歹离婚，3年一轮，拢会轮到。阿母相信讲，你会成功，你会徛起来，多谢你的鼓励甲信任，我一定会做出含爱我的人。未来当实现我的愿望，未来嘛会当互你当出面隔壁面头前读甲举会起来。我做会到，我一定做会到。阿母相信，你一定做会到。多谢你。戆囡仔，讲什么多谢？你真的不是我的亲生囝，也毋过你嘛叫我一声阿母，阿母嘛一直甲你当作我的亲生的同款。我若唔相信你，什么人要相信你？阿母，你到底是要带去倒啦？带你来看一个李亚秀那个人啊！行。阿母，你讲有啥物人？要有啥物人？当然是秋萍啊！我无想要见。是安那哩？伊对我的误会遐尼深，即摆佫发生这么一个代志，我想还是莫见面较好啦。俊言，就是误会，这就爱讲互详细。秋萍虽然无讲，不过阿母知影，伊足思念伊的啊。我无值得伊这么思念我。俊言，你这囡仔哪会死脑筋啦？你敢知影误会就肯定护士饲计就同款，若无紧摕掉，愈来愈深，无代志必定有代志啊！我知影啦，只不过我是无勇气去面对秋萍。啊，你敢唔惊讲，安尼若拖落去，总有一天你会失去秋萍嘞？俊言，你敢知影秋萍为着你受了偌大刺激？伊知影你跳水失踪了后，伊是偌伤心，你知无？我知影，我拢知影啦。啊，若知影，你就唔通讲安尼啊！你敢知影？阿母上大的愿望，就是希望看到恁两个安尼欢欢喜喜成亲。恁老爸要死的时阵，嘛是最大的希望就是安尼。只不过我即安尼，我先爱去面对伊啦。就是讲我当证明我是无辜的，我唔照迄个面头去记秋萍。可是你隔壁的人愿意甲我斗相共，我相信这天真紧都会到啦。俊英，阿母，你莫去劝我啦。对了，你甲秋萍即摆住伫倒？住伫恁大伯叔啊旧厝遐啦，伊对阮真好啦。
我会想办法去把这件代志解决，甲你甲秋萍阿姑接当个斗阵大。我相信你做会到。这人通放袂记我的伊，我也记在心内。好啊啦，我即摆甲你讲哦，我咧教迄个兰花指，我甲你讲一摆尔，你若有袂好就知死。看好，这兰花指吼，咱先来对这手尾看，较软着咧。比啊。哎呀，你这手安尼硬壳壳是要安看啦？够饭桶的。好好，哪有这黑白项？这个头头夹到脚头有。进来。哦。有莲花布。莲花布你的手给它插好，放较软着咧。哎，对下。爱啥？紧捡起来啊，继续练啊！哎，安怎啦？有吃到无？快点！哎，等下，我看看。这火大才是4角，是要怎夹啦？皇帝，到时我再较易个咧。好。安怎？你唔甘心？手平多才咧学伊尔咧，啊你摕到迄插炭，遐尼4角，安尼脚会着伤，你知无？哼，你若无法度食苦，有才着等于做大小姐啊！来，手平，你较易吼，脚较袂麻烦，你摕去用。多谢你。袂啦。戆直的啊！安怎？想袂到你阁真体贴吼。哪有影啦？你若无爱规气用布，甲这土土包起来，安尼伊的脚较袂疼。哎呦，哟，你无讲才袂记，我摕来我。免啦，公弟，阿兰伊讲了无唔对，既然我要学伊，就免惊吃苦。也毋过。对，伊讲伊唔惊食苦啊，所以继续咧，你拢闪啦，莫再啰嗦啦。来，继续咧。秋萍，等我，你一定爱等我，等我掠着错蛋甲丢心意，我一定等来娶你。秋萍，你过来，阿母有话要甲你讲。啊。秋萍，醉莹倒转来。醉莹倒转来。你今仔要创啥？是阿母误会伊，你甲伊见一面好无？我无想要去见。妈，你讲了无唔对。既然爸伊出山，伊都无转来，那呢？咱即阵仔就猜，对无？秋萍，恁爸出山也无倒转来，有伊的苦衷伫个，用命去看手术。阿英啊，有人找你哦。你谁哪找到我？俊英，你敢知我找你找足久的呢？是讲你回来吼，你若无来找我？阿英啊，恁姐啊，水哦。去做事啦。我总袂当定定带你的、食你的。但咱是朋友咧，朋友本来就是应该互相帮忙的，敢毋是咧？看，多谢你甲我当作是朋友。你对我好，我一世人都袂去放袂开。啊，你有想我无？一定知我爱是秋萍。我知影啊，我嘛有讲过啊，我无毋茫讲你会爱我，我只希望讲会当大家甲你见面。
真系遮尔戆啦，阿关，你是一个真善良的好查某囡仔，你应该去找一个会好我疼惜你的人，互生活安定落来。啊，你都会晓讲我呢？啊，你家己咧？啊，你顶届回去的时阵有看到秋萍无？是安怎？是无想要记你，还是？是我无面记。啊，你既然是为你当然嘛应该互伊知影啊。至于我会当亲手掠着蔡蛋甲丢心意，也若无我永远都无面通记秋萍。请你唔通放袂记我的一生一个，我也记在心。阿二师、阿丈师，麻烦一下，看我一面手艺好无？我即马画到3，咱就开始，好无？来，1、2、3 ，OK。驸马，甘愿天掉他灵境，带你出去探苗青，带两天情，收起收回。师傅，我坐啦。秋萍啊，哦，恁两个吼表演了吼，有够有默契啦！真心的。啊啦，你看，你看，阮孙兄，嘿，甲秋萍两个袂够金童玉女的吼。你哪点去啊？我，啊来，好，卖小表，来，小朋友来，你看人家比个手势哦，比较软的，啊骹步重细步的，啊内孙啊，你个手啊，迄姿势比较有力的。好来，阿元帅，阿江帅，来过这边来，过来过这边。驸马，甘愿天掉他灵境，带你出去探苗青，带两天情情，收起收回眼睛。子阳，食饭啊？哦，啊，先去过去啊。阿冠，无爱哦。你食哈摆？食饭哦。会忝的啊。哎，孙啊，就是迄台啦，迄台鱼骨拉汤哦，有够好食，你会记哦？咱点评吼，来讲的时阵啊，经过食哦，刚才因咧比阮走，我就即个推3碗啊。你哦，讲到这就真满呀。孙啊，你袂使咧讲的嘛，咱趁钱嘛是为着食，敢是？是讲你当然一个走来走去，安尼毋是足忝的。对啦，怪是落啊。你换一个心情，甲想讲会当啊一世界去旅游哦，嘛是袂歹。对，秋萍，我跟你讲，若以我个性哦，我甘愿吼，逐工吼，日输给走码头。啊无吼，你若感觉有一天吼，无人叫咱去搬的时阵吼，迄敢若困伫咧厝迄种日子吼，迄足艰苦，你知影无？尤其是吼，好啊啦，你袂晓呀。我你袂晓，头家3碗。